你成做小女子，娘你。奴婢叩见娘娘。易总管，伊是叩见娘娘。娘娘，伊是我的家妹。易总管，这尔暗啊，你带你的小妹来，这有啥物代志？奴婢是带家妹来顶替娘娘。顶替娘娘，你袂个死的，你袂个一直有心里不明不白。易总管，刘妹是无辜的，你要来用来顶替我，你还是赶紧走。娘娘，奴婢身受风韵，美龄多薄，今日娘娘有难，奴婢应该多保君恩。娘娘，求你予奴婢尽一点仔心意。娘娘，你赶紧去倒死。娘你成做小女子，娘你。
我绝对袂用安尼做。你还是赶紧带恁小妹去走。娘娘，莫搁再讲，紧去啊！不过这是要安怎呢？伊总管已经3更啊，赶紧带娘妹去走啊！娘娘，莫搁再讲，紧走！小妹，娘娘，小女子只好一世都无君女。小妹，李小姐，小妹，李小姐，小妹，李小姐。代志么？你是为怎？牵牛自尽啊？你是为你将伊死了。来，票文江，百万小事。